伤害了我，却一笑而过。中国正在征集意见的治安处罚法，把爱国主义、民族精神和个人权利相对立。从此以后，你伤害了中华民族，就再也不能一笑而过了。哇，总算吃到日本寿司嘞，又美味又健康。我举报他推崇日货，他伤害中华民族感情，损害中华民族精神。举报成功。哇，最新款 iPhone 十五哎，好喜欢。我举报他用苹果不用华为，他损害中华民族精神，伤害中华民族感情。举报成功。在美国，言论自由是受宪法第一修正案保障的，穿着服饰属于个人私欲，这些都是基本人权，不受爱国主义和民族精神的钳制。在美国，爱国不是打嘴炮，爱国不需写脸上，爱国是对这个国家所代表的价值观的捍卫，是对精神性的认同，是每时每刻社会契约的履行。爱国，今天你爱了吗？